最大援助来了，1000亿欧元援乌，欧尔班彻底输光，被冻结180亿欧元援助资金，且即将失去投票权。欧洲三巨头狂砸军援，并齐放狠话：战斗到底，永不放弃乌克兰。乌军拦截率逆天，俄最大规模空袭惨变烟花秀。乌复仇预警，7.12千架无人机来袭。土耳其3张王牌卡死俄命脉。阿塞拜疆神操作，逼俄付54亿买路钱，并邀请北约来建空军基地。精彩资讯马上开始。特朗普的立场是不是真变了，仍有待观察，但欧洲切切实实地成为了乌克兰强硬后盾。据综合报道，欧盟正在考虑在2028年至2034年的7年预算内设立1000亿欧元的基金来支持乌克兰。据悉，该提案将于7月底提交。如果欧盟成员国在预算谈判框架内批准了该提案，就意味着自2028年起，乌克兰将获得稳定的财政援助，同时意味着欧盟不会放弃乌克兰，也将承担更多防务责任。据统计，自俄乌全面战争爆发以来，欧盟已累计向乌克兰提供了1600亿欧元援助资金，且目前正在为下一阶段的长期援助做准备。欧盟专员瓦尔蒂斯·东布罗夫斯基表示，欧盟随时准备在需要时向乌克兰提供一切必要支持。但总有人想破坏这份美好，而这个人就是匈牙利。匈牙利总理政治顾问欧尔班·鲍拉日批评了向乌克兰提供1000亿欧元援助的想法。他表示，欧洲正在为战争提供资金和武器，这带来的不是和平，而是更多的债务。从其发言不难看出，匈牙利将会继续阻止对乌克兰的更多援助。当然，对于匈牙利的阻止，大家也不必过于担心，因为欧尔班政府也是秋后蚂蚱，蹦不了多久了。如欧尔班本人正面临在2026年国内选举落败的可能。又或是7月9日，据欧洲新闻报道称，欧盟委员会在最新报告中表示，匈牙利在关键法治改革方面没有取得任何进展，将被欧盟冻结180亿欧元的援助资金。对此，欧尔班十分恼火，在社交媒体发布了欧盟主席冯德莱恩走了的图片，呼吁他下台。紧接着7月10日，欧盟议会会将就针对欧盟主席冯德莱恩的不信任动议进行投票，但显然冯德莱恩下台概率很低，欧尔班此举只是在恶心冯德莱恩。与此同时，丹麦作为新一轮欧盟轮值主席国，正积极推进暂停匈牙利投票权的程序。由此可见，如今的匈牙利或者说欧尔班在欧盟内部已经成为众矢之的。180亿欧元援助被冻结，投票权有可能被暂停。火力军怎么看匈牙利都是输，且是匈牙利正在失去欧盟，而非欧盟失去匈牙利。总之，不管匈牙利如何反对，欧盟已经确定目标，就是援助乌克兰击败俄罗斯，以实现公正持久的和平。备战积极的德国也有同样的想法。7月9日，德国总理梅尔茨在评论乌克兰战争时表示，结束乌克兰战争的外交机会已经用尽，今后的战斗将会加剧。他誓言将继续支持乌克兰战斗，尽一切可能阻止俄罗斯的胜利。与此同时，德国财政部长还强调，德国计划在未来几年内额外拨款136亿欧元支持乌克兰，有必要对内外部安全进行投资，特别是为德国和乌克兰的武装部队提供装备。另外，法国总统马克龙携夫人布里吉特抵达英国进行了正式访问，之后在与英国首相斯塔默会晤后发表讲话，表示欧洲永远不会抛弃乌克兰，法国和英国必须共同努力维护1945年建立的国际秩序，我们将战斗到最后一刻，以确保乌克兰的和平。毫无疑问，在不确定特朗普立场的情况下，欧洲开始减少对北约的依赖。或许我们能看到，继英德共同防御条约之后，又一个英法共同防御条约。对乌克兰而言，有了英法德加上北欧波罗的海国家的帮助，必将赢得战争的胜利。像在7月9日，俄军发射728架无人机和13枚导弹，向乌克兰发动迄今为止最大规模的袭击。乌克兰空军发言人尤里伊纳特上校报告说，来袭的728架无人机中有400架是诱饵无人机，目的是压制乌克兰防空系统。13枚来袭导弹则分别是7枚来自萨拉托夫恩格斯的 KH-101伊斯坎德尔 K 巡航导弹和6枚来自利佩茨克州的匕首高超音速导弹。袭击目标主要是乌克兰西部沃伦州首府卢茨克市，受损情况好像只有当地一个车库和2家企业起火。俄军此次袭击虽然比7月4日的550个导弹和无人机袭击创纪录增加了约 34%， 但有了欧洲帮助下的乌克兰拦截率是杠杠的，此次共击落了711架无人机和7枚导弹，
且俄军袭击并未发挥出该有的作用，对俄罗斯来说无疑是一个沉重打击。另外，乌军也在俄军空袭过后展开对等空袭打击。乌克兰发射大量无人机袭击了莫斯科、夏诺夫格罗德、利佩茨克、图拉、梁赞等地区，其中开源情报称，库尔斯克州雷尔斯克附近传出多起巨响。从前线流出的视频看，这一带已经燃起了熊熊大火，受损情况有待进一步披露。目前只有一些俄军视频道指出，俄军拦截产生的残骸对当地建筑、海滩地区造成了一定损伤。与此同时，位于罗斯托夫州奥斯卡亚街31号的一个大型仓库也突发大火，短短1个小时的时间，火灾面积就从2200平方米暴增至近1万平方米。现场画面显示，在10公里的城外都能看到不断升起的黑烟。当地媒体表示，火灾是家用电器起火导致的。不过有消息称，这可能是俄军存放武装的一个仓库。此外，乌克兰总参谋部还通报了不久前乌军攻击布良斯克的细节。据悉，在6月24日至28日期间，布良斯克的第1060物流中心遭到了2次袭击，导致3座建筑物被毁，包括铁路系统的机库和修理厂等设备。布良斯克也是乌军重点打击的俄边境地区。如今俄边境地区经常会遇袭，乌军有时是分而击之，有时是同时发起的攻势。俄军事记者不知从哪里来的消息说，乌克兰计划于7月12日对俄罗斯领土发动大规模袭击，届时会动用多达1000架无人机和导弹，主要目标是莫斯科地区。火力军希望这会是真的。随着俄罗斯不断升级对乌克兰的袭击，乌克兰的对等攻击也逐渐加码，而这和他们的无人机产量和质量提升有关。如最近，捷克的军工公司 Excalibur Army 就在基辅开设了代表处，以启动在乌克兰本地生产弹药。又或是德国此前还提供远程技术，升级乌军无人机和导弹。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俄罗斯，除战机之外，其重型无人机也在不断发生事故。据 Next Day 新闻报道，俄军的一架牵牛星无人机坠落在喀山的一栋别墅内。报道称，当时这架无人机正在进行试飞，但却因不知名原因突然撞上了一座退休老人的私人住宅，随即燃起大火，将其烧毁。现场视频清晰披露了无人机坠毁的瞬间。这一带的别墅区很快被浓烟所笼罩，幸运的是，当时房屋内并没有人。俄方之后做出回应，声称是空中不明的电子战设备干扰了无人机的信号，强调不是飞机本身的问题。火力军纳闷了，抗干扰不应该也是无人机测试指标之一吗？据悉，牵牛星无人机属于俄罗斯最新也是最先进的战斗侦察无人机，重约6吨左右。在俄方的宣传里，它的升空高度达到了15000米，飞行距离则超过1万公里，还可以在空中停留2天。但现在它却撞上了一栋居民楼，也是破了一大记录。另一方面，塔斯社报道称，受袭击影响，俄罗斯的伏特加产量正在经历暴跌，这对爱喝的俄罗斯人来说绝对是致命打击，甚至比国际油价暴跌带来的能源收入锐减还严重。同时，这反映出3年多的俄乌战争正对双方的民众带来越来越大的影响。苏梅方向，综合图片报和战争研究所的报道，乌军在重新夺回安德里伊夫卡后，正继续反击。目前已在金德拉吉夫卡至康斯坦丁尼夫卡方向实现了战术突破，重新掌控了金德拉季夫卡这座边境城镇。与此同时，乌军还重新控制了近一半的康德拉蒂夫卡据点，当地俄军被包围在该村庄的东部，这标志着苏梅的局势得到进一步巩固。莫斯科对此尚未做出回应，具体的战况还有待确认。实际上，从5月下旬开始，俄军在苏梅的推进就已放缓。到6月时，乌军就陆续发起反攻，并收复了阵地。6月14日，泽连斯基在讲话中公开证实，乌克兰已经夺回了安德烈夫卡，此地恰恰位于金德拉蒂夫卡的东南部。这意味着乌军的反击开始串联起来，收复的各个定居点将逐步被整合。卢甘斯克方向，乌军空袭了俄军第41、第20合成集团军以及第4坦克师指挥所，损失有待澄清。同时，战争研究所报道称，乌军在波罗瓦方向首次使用无人地面车辆进行地面攻击，并在 FPV 无人机配合下成功夺取阵地，迫使俄罗斯军队投降。俄军方面，一名在库皮扬斯克作战的乌军指挥官称，俄军正试图扩大他们在奥斯基尔河西岸的桥头堡，并从北部绕过库皮扬斯克来切断乌克兰的地面交通线。同时，在莱曼行动的一名乌军官表示，俄军正以20至25人组成的小队进攻，他们分成2到3个小队，全天在不同区域集结。该军官表示，俄军正试图夺取占主导地位的战术高地，以便对乌克兰后勤进行无人机袭击。顿涅茨克方向，俄军以滑翔炸弹迫使乌军从多处阵地后撤。
但战争研究所报道称，俄军虽然能够蚕食了乌军前沿阵地，却始终无法形成纵深突破，而且在付出了巨大的伤亡后，乌克兰霍尔蒂察集团军发言人维克多·特雷胡波夫少校表示，俄军已被迫降低了在托列茨克方向的地面攻击强度。最新消息显示，在托列茨克市西部和西北部的郊区，仍有乌克兰抵抗力量存在，俄军仍在持续炮击他们。再往北，目前已确认有俄军从特里孔移动到了莫斯科圣母圣像修道院矿区，而在托列茨克西南方向，俄军对卡特里尼夫卡、舍尔比尼夫卡和彼得里夫卡发起的猛烈攻击，则被乌克兰守军悉数击退。值得注意的是，战争研究所报告称，俄军在托列茨克的进攻陷入停滞后，其改变了进攻方向，即暂停了在科斯蒂扬基夫卡的行动，转而将注意力重新转移到了红军村。目前俄军已经控制了新奥科尼莫钦内，战争研究所认为俄军的下一个目标可能是红军村北部的罗德伊恩斯克。该处战场的乌军正面临俄军人海冲锋和机械化步兵重点打击的双重压力，形势非常严峻。若让俄军继续扩大红军村东北突出部的面积，其将在短期内包围红军村。金帕夫利夫卡方向，俄乌双方围绕着达奇涅村反复争夺。最新消息显示，乌军从北部击穿了俄军防线，将其反推回去了600米左右。南部战场昨天说的俄军发起的全线进攻，经过证实，实际上仅是一场轻量级战斗。哨兵卫星地图和战争研究所地图同时显示，尽管俄军对该地区的奥列西斯卡、小托克马基卡以及卡姆扬斯克的乌军阵地同时发起攻击，但完全是无效进攻，没有丝毫进展。在该方向作战的乌军65旅发布视频，证实俄军昨日的进攻还是小股步兵突击。此外，乌军第65旅的指挥官透露称，俄军正试图破坏到达马里乌波尔的公路，借此影响乌军的后勤支援。该说不说，火力军认为俄军主动进攻对乌军来说并非什么坏事。要知道，当初俄军为了防止乌军反攻，在2023年在扎波罗热构筑了苏维洛金防线，以密布的雷区、龙牙以及反坦克壕沟配合暗堡地道，形成了宽阔的杀伤区，曾让2023年乌军夏季反攻功亏一篑。而俄军主动进攻，说明俄军已清空了雷区，等战机成熟后，乌军反攻将再无障碍。俄乌战场之外，高加索局势继续恶化，俄罗斯又开始挥舞核大棒。随着阿塞拜疆和亚美尼亚跳反，俄罗斯开始了对这两个昔日小弟的双重威慑。事实上，莫斯科积极向高加索地区增兵，外加上被誉为疯犬的俄安全副主席梅德韦杰夫公开对阿塞拜疆和亚美尼亚发出威胁，称俄罗斯的核武器需要透透气，阿塞拜疆人很聪明，最好不要触碰莫斯科底线。此言一出，世界哗然。亚美尼亚与阿塞拜疆两国总人口才1400万左右，难不成莫斯科对付这样的小国也要使用核武器？面对威胁，阿塞拜疆毫不示弱，已将军队开到了与亚美尼亚接壤边界。而亚美尼亚则在签署赞格祖尔走廊协议后，其外交部发布声明称，亚美尼亚政府绝不允许俄罗斯在自家门口或利用本国军事基地向阿塞拜疆开炮，可见他们并不怕俄罗斯。更何况两国还有新任的土耳其大哥，不会放着他们不管。如针对莫斯科向高加索地区增兵，土耳其总统发表声明称，土耳其绝不会坐视兄弟国家受欺凌，莫斯科必须认清形势，高加索不是乌克兰，土耳其有能力捍卫兄弟国家政治独立与领土完整。土耳其在发出措辞严厉声明同时，目前已将驻扎在阿塞拜疆盖贝莱空军基地的48架战机增加到了74架。要知单纯驻军无法对俄罗斯形成威慑，那也不用着急，因为埃尔多安手中还有3张对俄罗斯极具杀伤力的牌。其一是俄土能源协议2025年就到期了，俄方若咄咄逼人，土耳其绝不会续签合同，俄方也别想在土耳其身上继续赚钱。其二，土耳其控制着黑海咽喉，闹翻了，俄罗斯一艘船都出不了黑海，对外主要贸易链会断裂。这2条对如今经济困难的俄罗斯而言，无疑被拿捏了7寸。第3张牌是俄罗斯驻叙利亚赫梅尼姆空军基地，目前被叙利亚封锁，现在依赖土耳其领空运输补给，也就是说，土耳其可以随时切断俄罗斯在叙利亚军事基地的补给。除以上3张牌外，土耳其自身也是军事大国，根本不从俄罗斯。如7月8日时，土耳其空军的 F-16编队就穿越纳西切万空域，向驻扎在亚美尼亚102基地的俄军示威。更何况这是地缘冲突，俄罗斯想通过控制阿塞拜疆与伊朗连成一片，而土耳其想要通过阿塞拜疆穿越里海与中亚4国，即哈萨克斯坦、吉尔吉斯斯坦、土库曼斯坦、乌兹别克斯坦，
深化反突厥联盟，这注定了土耳其不会对日暮西山的俄罗斯做出任何让步。值得一提的是，乌克兰国防情报局发言人尤索夫一针见血地指出，俄罗斯的威胁手段是其破坏地缘安全常用的招数。他们一边挑拨地区矛盾，另一边会把责任推给别人，说别人挑衅，然后先是外交威胁，如果不管用就增兵进行军事威慑，并挥舞核大棒，再不行就上演特别军事行动，就像对格鲁吉亚和乌克兰一样。岂料这次又提到了钢板，而且以后这样的钢板会越来越多。总之，俄罗斯此次向高加索地区增兵并挥舞核大棒，不仅未起到作用，反而招致了阿塞拜疆的极度反弹。至于俄粉说的俄罗斯可以靠阿塞拜疆能源，这完全不存在。要知道，阿塞拜疆80%的石油可以被土耳其、以色列等国消化，根本不走俄罗斯石油管道，俄罗斯制裁不了阿塞拜疆。相反，阿塞拜疆总统阿里耶夫已经签署总统令，要求过境阿塞拜疆向土耳其输送能源的俄罗斯管道公司一次性支付3年过境费用，大约54亿美元，否则将停止俄油过境。据悉，通过阿塞拜疆的管道承担着俄罗斯国家能源20%的运量。黑海被乌克兰封锁后，这是俄油西进的唯一管道。此举对俄罗斯而言无疑是釜底抽薪，让当下的俄罗斯政权更加捉襟见肘。更绝的是，阿塞拜疆总统办公室主任埃尔达尔·纳马佐夫还表示，阿塞拜疆不仅要让土耳其在高加索地区拥有空军基地，还要让北约在高加索搭建空军基地，这里将成为阿塞拜疆与土耳其进行军事联盟的重要地区。面对传统势力范围将变成北约的桥头堡，莫斯科是又惊又怒，但什么用都没有。南高加索地区如今已经不是谁的后花园了。火力军最近经常讨论美国军工的产能问题，不过就在下面议论纷纷的档口，美国海军用一份真金白银的预算案宣告其水下优势将进入下一个全新纪元。根据美军2026财年的造舰计划，2艘全新的弗吉尼亚级 Block 4型核潜艇搭载高超音速导弹，实现非核武的全球打击能力。这2艘预计被命名为波多马克号和诺福克号，将整合常规即时打击项目。这是一种无需动用核武的全球快速打击能力，能从数千公里外使用弹道导弹精准点名高价值目标。除了这个全球打击能力以外，这2艘弗吉尼亚级也算是填补了4艘俄亥俄级退役后留下的火力空白。为实现这一目标，美国海军计划在2026财年耗至110亿美元，并额外投入1.3亿美元，用于巩固其潜艇工业基础，以确保到2028年能实现每年2艘弗吉尼亚、1艘哥伦比亚的建造速度。火力军认为，凭借核潜艇的隐蔽性和高超音速武器的突防能力，美军试图打造一种近乎无法防御的常规威慑力量，进一步巩固其全球军事霸权。然而，这里面存在着2方面的问题。首先，再强大的设计蓝图也得靠工业能力来实现。此前，火力军也曾提到，爱国者导弹的库存危机已经暴露了美国军工的产能困境。而在美国造船业衰退的现在，其潜艇工业基础能否承受每年3艘核潜艇的压力，才是常规即时打击能否实现的关键。另一方面，常规即时打击项目似乎是将中程弹道导弹搬到了海上，这毫无疑问是对冷战以来的威慑理论的一个颠覆。不论 CPS 项目是否实施，世界各国都会争相发展类似的导弹和反导系统，重新回到导弹和军备竞赛的老路上去。据美国媒体报道，美国海军正全力推进海基核威慑力量，目前遭遇了严重的工期延误。根据美军2026财年预算，第3艘哥伦比亚级弹道导弹核潜艇格罗顿号已正式启动采购流程，海军为此申请了高达109亿美元的巨额资金。然而，这个旨在替换老旧俄亥俄级的关键项目正面临严重的工期延误。哥伦比亚级首舰哥伦比亚特区号，其交付时间已比原计划推迟了12到16个月，主要原因是原材料供应不畅、熟练工人短缺、建造效率低下等一系列问题。而对于美国海军来说，这个延误将是对其战略威慑能力的重大打击。按照计划，老旧的俄亥俄级将从2027年起每年退役1艘，如果新舰不能按时接班，美国海军将无力维持其战略威慑最低兵力。连美国政府自己的审计报告都承认，目前的建造效率远未达标。那哥伦比亚级的问题也算是老生常谈了。至于说美国国防工业宏大的战略规划与多年积累下来的工业空心化实现之间的巨大鸿沟，也是我们讨论美国军工时的日常话题。不过值得注意的是，这次美国海军应该是真急了。
毕竟战略和潜艇这种东西在军队中的分量，大家应该都能明白，不然也不会砸下重金试图用钱催熟产能。但问题是，钱不是万能的，有钱也买不来时间，更别提用几百亿去挽救过去30年的去工业化过程了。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认为俄罗斯会失去高加索吗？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